谷歌关键词怎么挖掘？这里推荐几个方法。其一，关键词工具肯定是要使用的，这个要看个人使用习惯。Ahrefs、SEMrush 都是常用的关键词挖掘工具，这些工具能具体看这个关键词的搜索量、流量、自己的排名，这些实打实的数据是很重要的。会利用关键词工具之后，你就应该去看看自己的竞争对手，他们使用的关键词是什么，具体有没有效。对手的网站做得好，是你应该去学习的榜样。研究他们的网站，也能为自己的网站带来提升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去一些大的论坛或者问答网站，比如 Reddit、Quora 这类网站，每天都有各种各样的人提出问题。他们使用的关键词对你的行业有什么帮助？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启发。毕竟做 SEO 的，不知道别人怎么搜索你的关键词，那就毫无意义了。基于这点，你也可以去问问客户，他会怎么搜索？这种对 SEO 是很有帮助的。挖掘关键词是个需要不断更新和调整的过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人们的搜索习惯也是会改变的，所以要定期回头看看你的关键词列表，确保它们还是最贴近你的目标群体的。